末历315年，天降神石，神话时代降临人间。各国神选使可通过神石召唤神灵，神灵若能获得足够的信仰之力，真身便可降临人间，庇护本国子民。东瀛天照、天竺湿婆、北欧奥丁先后被召唤了出来。为了掠夺他国资源，各国通过神明擂台互相比拼，赢者国运加深，跻身世界强国；输者神灵死亡，丧失国土和子民，失去信仰之力，甚至亡国亡种。东瀛连胜8场，下一局龙国出战。不知这位神祇是否强悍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没反应？快看那个神灵！您是侧神紫姑和妹，坑三姑娘。没想到你就能叫出我的名字，且休啰嗦。此剑原为我早明心，待我与那东瀛妖神斗上一斗。那么多生猛大神不选，偏偏召唤这么个侧神，国运之战，这不搞笑了吗？好奇怪，他手一件武器，真未见一介女流，又何必唤我上场？龙国简直是在浪费我的时间！龙国人，赶紧投降吧！就你们的小破神，我们的须佐之男大神一根手指都能碾死，别做无谓的挣扎了。就是，成为我东瀛人的奴隶，是你们龙国人的荣幸。我一动不动，让你算账。狂妄！你们快看，他手里那是什么物体？那不是通马桶的皮揣子吗？可恶的蝼蚁，敢耍我！去死吧！在你死之前，告诉你，你手里的是什么武器？通马桶的。你这只臭蝼蚁，杀了你！这就是所谓的龙国神灵，蝼蚁小神，还是这么不堪一击。真是没意思，一招就秒了。龙国是否还有神灵出战？如果没有，你们整个龙国必要成为我大东瀛国的土地，你们的子民会成为我东瀛人的奴隶。死了！10多年来，我翻遍古史，才召唤出的龙国压轴神灵侧神，就这样死了。看来我龙国的神祇真的断层了，再没有人能记起那些传说中可通天彻地的主神。唉，完了，龙国完了！我不要做亡国奴！为什么？为什么龙国没有主神？到底为什么？还不投降吗？龙国已经无神可召唤，投降是你们唯一的选择。古史记载，我龙国文化传承5000载，为何会没有主神？到底是为什么？真的是天要亡我龙国吗？区区东瀛小国，也敢在我龙国的土地上淫淫狂吠！今日我便让你
知道你们这些不入流的小神，在我龙国的神话地狱面前弱爆了。山本老狗看清楚了，以东瀛国的神给我龙国的神做狗都不配。检测到宿主准备召唤神灵，神话威望系统激活，每换一神印，威望加100，换出真灵，威望加1000，威望积累可获火影加持，神灵神力强化，神灵真身降临。系统果然系统是穿越者的标配，神力强化，真身降临，难以倭寇们。还想骑在我龙国头顶作威作福的日子，怕是到头了。作为穿越者的我，完全可以补上龙国跑的神话段子。今天羽毛疼，这些大神多的数不过来，待我挨个招出来，给你们好看。大胆！你算什么东西？敢亵渎我大东瀛国神灵，今日必将你挫骨扬灰！凡人蝼蚁，亵渎神灵，受死！龙国贱民，口出狂言，必有去死之地！大胆龙国奴隶，亵渎东瀛国神灵，等今日龙国败亡，将你大卸八块喂狗！他是谁？是我龙国神选使吗？我龙国真的还有神灵吗？你想多了，连我龙国神选使泰斗李老都无法再召唤出神灵，更何况是无名之辈。天要还我龙国10几年了，终于又见这般热血男儿。可百年神话断层，神灵真名无人可识。小子，冷静些。纵有奇迹真召出神灵，叫不出名也是死路。亵渎神祇，大家都跟着你倒霉。凌晨，你疯了吗？你这是在找死！你以为你是谁？连李老都束手无策，你真当自己是救世主了？你不相信我？信你？信你个鬼！如今投降东瀛国是唯一的选择。我看你是脑子坏了，你赶紧下去，我丢不起这个人。果然，什么时候都有软骨头的汉奸二鬼子。我为国而战，怎么丢人？倒是你这种货色，不配得到龙国神灵的庇护。混蛋！是谁给你的狗胆跟我这么说话？我早就说过了吧，这小子脑子有问题，就让他死在这儿吧。过几天带你去我们西国。小子，我就给你这个机会，让你召唤龙国的神灵。我们都想看看你们龙国还能召唤出什么奇形怪状的老爷爷老奶奶。我们一起给他们送上喜帖。那就睁大你的狗眼看好了，我们龙国真正的神灵。两大一小，竟是鬼神，龙国地府神灵。凡人，还我真名！小子，可认得我？是神灵！我龙国还有神灵，龙国有救了！太好了！龙国的神话文明没有断层，我们有强大的神灵。这到底是什么神灵？为何威压如此恐怖？怕什么？我东瀛有须佐之男大神，任凭龙国怎么挣扎，都是徒劳无益罢了。龙国人只配被我们踩在脚下。竟然是鬼神神灵，不过就算召唤出来，这小子肯定也叫不出神灵名字。孤魂野鬼罢了，怎比本神？即便降临，本神也会一根手指将他戳死。小子，你一定要叫出神奇名字，我龙国最后的希望就寄托在你身上了。婉儿，你前男友马上要死了，你会伤心吗？一个不自量力的废物罢了，有什么好伤心的？我简名范无咎，地府阴帅黑无常，在下凌晨参见黑八爷。如今龙国受辱，国将不存，望八爷助在下一臂之力，重振龙威。那您选最小的？脑子进水了吧？以为个头小，神罚就轻，那是鬼神呐！这废物果然是找死，选了个最弱最小的。
恶心，整个小矮子丢人现眼。真是个傻子！如果选择另外2尊神灵，或许还有点战力。选个这么弱小的神器，简直就是给须佐之男大神送人头啊！小友，你怎么选择？小子有理，老黑我喜欢。小矮子是最强的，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他竟然叫出了神灵的名字，是神灵！我龙国有神灵，还是鬼神神灵，龙国还有希望。丁，召唤神灵真名认出，威望加1000，当前威望值1300，国运初级解锁，龙国神灵全属性加30%。哼，东瀛国的矮冬瓜们，你们的噩梦才刚刚开始。天不亡我龙国，龙国有神了，龙国有救了。不入流的小妖也敢在我龙国自称神灵？区区鬼魂，竟敢！闭嘴！秒杀了！丁，秒杀万神神灵，威望加2000，当前威望值3300，神力初级解锁。神灵在龙国本土时获得30%伤害加成，威望值达3000，系统赠送1次指定召唤机会。龙国牛逼，黑八也无敌！不可能！须佐之男是我东瀛国的主神。怎么可能会被龙国的蝼蚁鬼神一招秒杀？这不是真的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龙国怎么可能有这么强的神灵？上百年了，我龙国终于可以扬眉吐气了。我看谁还敢说我龙国没有神灵？这才刚开始，我要继续召唤，还能继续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诸位，既已开局便没有停下的道理。今日我要让天下人知道，龙国神灵从未沉睡。这个废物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厉害？他凭什么？凭什么还能继续？不过是运气好换了个鬼差罢了，真以为能翻天？东瀛和西方随便派个正神来，他都得完蛋。住手！凌晨，你有罪！你擅自召唤鬼神，击杀东瀛神灵，等于向整个东瀛神灵宣战。东瀛神灵无数，而我龙国千年无主神，拿什么跟他们斗？仅凭一个小小鬼神吗？苏老头又跳出来了，总是唱衰我龙国。可他说的也没错啊，仅凭一个鬼神，真能抗衡那么多东瀛神灵吗？好，杀得好，好一个黑无常，我龙国还有希望。部长，东瀛那边已经发最后通牒了，再不停手，他们就要动真格了。别急，李老先生在场，听听老先生怎么说。苏长老，你别忘了，今日的神明擂台是谁摆下的？我龙国如果输了，你可知道下场如何？哼，李老，那你可知道，如果对抗到底，我龙国百姓是什么下场？投降，
百姓或可免遭涂炭，顽抗到底，死路一条。姓苏的，你身为龙国人，怎么能说出如此没有骨气的话？枉为龙国人！我这才是为龙国人的命运考虑。放屁！你们苏家可真都是软骨头汉奸二鬼子！我泱泱龙国岂可向蛮夷矮冬瓜卑躬屈膝？你庶子，竟敢辱骂老夫！林晨，你个废物！碰巧召唤出一个鬼神，就不知道自己姓什么了。你不想活，自己去死好了，不要连累大家。苏家，还是躲回去做缩头乌龟吧。小爷今天让你们好好大开眼界。住手！龙国的小朋友，玩够了吧？我是奥林匹斯神选使赫利俄斯·冯·路德维希。什么？竟然是西国比肩神明的路德维希家族，那个能够将神灵的神力加持在自己身上，借来圣庭之力，化身12亿天使的圣庭最强神巡使家族之人。我们龙国与西国相隔万里之遥，你来此作甚？你们击杀了须佐之男，东瀛已经向西国议会发出调停的请求。现在我要求你们交出始作俑者和召唤神石，永久停止神灵召唤，并且割让70%的国土给东瀛国作为赔偿。这是我龙国和东瀛国的恩怨，你们西国凭什么插手？就凭我们的拳头比你们的大，不想灭国就按照我说的去做。欺人太甚！这是什么狗屁条条？以为自己是谁啊？我们绝不答应！哼，卑鄙的西国人，道貌岸然的伪君子，凭什么不让我们召唤神灵？我们还有神灵，请林神选继续召唤龙国神灵，灭杀西国神选使，扬我国威。你们龙国人真是不识时务，这个世界上还从来没有人敢拒绝路德维希家族的要求。你的意思是，谁的拳头大，谁就可以任意欺凌他国，侵略他国土地，奴役他国人民？没错，世界本就是弱肉强食，弱小的民族本就不应该存在这个世上。那我们让你们看看，到底是谁的钱大？当前威望值3300，达到3000标准，可进行一次指定召唤。是否指定召唤？指定召唤。小子，这小白脸有点门道。光属性克制阴气，你如果召唤寻常鬼神，怕是没有绝对把握拿下对方。八爷，若是将你老搭档也请来呢？我就说感觉这股气息有些熟悉，原来是七姐。如果七姐来了，我们黑白双煞齐出，定叫她有来无回。果然是无知者无畏，小子，你怕是不知道，我们圣庭之力专克鬼神，你这是自寻死路。又是一个鬼神，龙国刚刚升起的一丝希望，难道就这么破灭了吗？怎么回事啊？正常人选都是1次3个影子，这次怎么只有1个啊？难道说我龙国的神灵已经没了？龙国的神灵就只剩下这一个鬼神了吧？敢击杀我大东瀛国须佐之男大神，龙国就等着亡国灭种吧！哼，又是鬼神，谁不知道西国圣庭之力专门克制阴邪？龙国召唤再多鬼神，也不过是给赫利俄斯神选使送人头而已。龙国既然只能召唤鬼神这类见不得光的东西，果然他们是配做肮脏的奴隶。在下凌晨参见白七爷，谢必安地府阴帅白无常。
个世界的白无常竟然是女的。八爷，剩你久等了。七姐来的正好，你我双煞合并，诛杀宵小。指定召唤成功，指定召唤无法积累威望值。黑白双煞组合技能解锁，摄魂夺魄，检测到场地为龙国本土，黑无常、白无常，获得30%伤害加成。不可能！这是什么鬼神之力，竟然不惧圣光！哼，蛮夷小神的神力也敢自称圣光，不自量力。黑白无常，勾魂摄魄。击杀奥林匹斯神选使，威望加1800，当前威望值5001，龙国国运加持，本土神灵战力提升50%，同时召唤黑白无常，解锁神技幽灵丝，神技数量达11时可完成任务。重启神庭，龙国国际生命斗场，系统奖励附身卡1张，宿主可请神上身，使用任意已召唤神灵的能力，持续5分钟。龙国无敌！龙国无敌！龙国从今日起要站起来了！不可能，连奥林匹斯神选使都能秒杀，龙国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厉害的神力？这个凌晨到底是什么人？龙国的垃圾神力怎么可能秒杀奥林匹斯神选使？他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废物凌晨吗？两位前辈为国扬威，镇压外敌，晚辈感激不尽。不必客气，我龙国境内岂容外族小神横行无忌？我凌晨发誓，迟早有一天要把诸天神灵一个不落，全部唤醒。好小子，够狂，我喜欢。这龙国鬼神有古怪，竟然不惧我西国圣庭之力。这个凌晨到底是谁？不行，绝对不能再让他召唤，否则龙国将来必然是西国的最大威胁。让我毁掉你们的召唤神石，彻底切断龙国的国运。西方圣庭的荣光，封路德维希家族的底蕴，阿波罗、米迦勒、乌利尔，给我一起上，去毁了那块神石！不好，快去保护神石！不好，快去保护神石！啊！大胆！蛮夷小神，找死！小子，不好搞啊！这3尊蛮夷小神不简单，你快换出其他神灵，再来几下，我们也保不住这神石。西国人太不要脸了，打不过就要毁掉召唤神石，这是要彻底断绝我龙国的神灵召唤。开往哥哥，竟然一下召唤出3尊神灵，真是太厉害了！果然，我没有选错人。哼，这就是你们不听我话的下场，龙国灭国不冤。小伙子，你衣服已经破损，换上这件吧，穿上它，你就是堂堂正正的龙国神选使了。遵命。凌晨，继续召唤，我的生死存亡全都记于你一人身上了。好。成功唤出3尊神印，威望值加300，当前威望值5400。参见东方青帝木德真神春神勾芒。成功唤醒春神勾芒，威望值加1000，当前威望值6400。解锁神技春神沐浴，隐藏任务进度2/11。参
参见春神勾芒。让你招出来又怎样？以为3对3就有胜算了？太天真了！在我圣庭神力面前，一切抵抗皆无益。谁说是3打3？密尔等蛮夷，一人足矣。什么？死了！丁秒杀圣庭3大神影，威望加6000，当前威望值12400，威望值突破1万，下次召唤进阶为高阶召唤，解锁加成，在龙国本土时召唤出的神灵可获得100%加成。不可能！怎么会这样？卑鄙的西国人，杀了他！杀了他！破坏召唤神石，断我国运，其心可诛，必须杀了他，以儆效尤。听见了吗？这是我龙国人的呼声。你还有什么遗言要说？凌晨，这都是误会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嘿嘿，小子，魂魄归我了。让我们慢慢玩。不要，别过来！拜见天照大神！天照大神亲临，龙国必灭！西方圣庭怎么派这种货色来？东瀛与献祭有盟约，还请天照大人救我，弄死这个小子！退下！今日我来灭这龙国神石。哈哈哈哈！听见没有？天照大人亲自出手，你们全部都要死！凌晨，你完了！对，凌晨，你死定了！这点小丑还真是让人恶心。住手！龙国无神之国，胆敢斩我东瀛虚祖之男！糟糕，是东瀛天照大神的神灵真身！难道我龙国要亡于今日吗？竟然连勾芒也抵挡不住，这可是在系统给的100%系统加持下。小子，听好了，龙国百年神话断层，尽量解释。我们这些神灵再无香火供法，因此根本发挥不出原本的神力。如今这局面，除非你能唤起上古大神，否则八爷我千年未曾跪过人，你好难受。这才是神话断层的代价。凌晨，真以为召唤几个低阶小神就能与东瀛对抗了？不自量力！就是，神石已经裂开了，凌晨，你就乖乖认命吧。龙国根本不是东瀛的对手，今日注定要亡国。想灭龙国，白日做梦！系统使用附身卡，开启勾芒的春生神通。使用附身卡，景神上身，春神勾芒，持续5分钟。我今日在此，看谁敢灭我龙国！你一介凡人，竟然顶住本神的威压，不过那又如何？你能做得了什么？就是虚张声势罢了，搞得好像你真能召唤上古大神似的。凯文，你太高看凌晨这个废物。别说龙国压根儿就没有上古大神，就算有，他这个废物也不可能召唤出来。哼，是吗？呀！本次召唤为高阶召唤，
这下稳了。雷泽雷神，战士请见。果然都是上古大神，连皇帝都出来了。在下林晨参见上古大神，人族共主，物方天地，皇帝轩辕氏。高阶召唤成功，召唤皇帝轩辕氏，威望加8000，当前威望24000，解锁神器人皇宫，隐藏任务进度3/11，龙国国运暴涨25%。这是什么神灵？好霸气啊！我龙国居然还有这么强的神明！看那剑，那袍，这才是我们龙国的祖神啊！诸位，这位便是人族共主，物方天地，皇帝轩辕氏。上古之时，他斩杀蚩尤，平定邪敌，奠定了我龙国根基。轩辕剑助教，诸邪必灭。今日他将在阵，为神天照。皇帝无敌！凌晨，你少故弄玄虚了。天照大人是主神真身，你这皇帝再厉害，也不过是一道神印，凭什么打？对，林晨，你死定了！我长这么大也没听过还有这么一号上古神灵，你少胡说了。能接下地兵轩辕的一击，属又是何人？吾为高天元至高之神，天照大御神，掌日月运转，主万物生灭。东瀛国运之源，信亿万。龙国小儿也敢与吾争锋？天照，本地征战9黎，平定9州，未曾听闻此号神名。天地明鉴，此为外族后世小神。窃据岛夷之地，妄称日神。如今犯我疆土，掳我子民，毁我神石，罪不容赦。还望天帝为龙国子民讨还公道。原来是海外蛮夷，既如此，那便受死。天照神盾。好啊，好！我龙国终于要翻身了，一剑就把天照打吐血了。这轩辕剑真无敌吧？皇帝牛逼！这怎么可能？仅凭一道神印，竟然……皇帝，你不要高兴得太早。我乃天皇始祖，神格远在你之上，我是不败的。如此愚昧，那便再接本帝一剑。本帝赐如一次讲遗言的机会。最后有什么要说的，快点说吧！竟然，这不可能！龙国怎敢对吾不敬？林晨，住手！天照大神乃东瀛主神，你若斩之，东瀛国运丧尽，两国必将彻底交恶。龙国破败至今，怎能承受如此神诺？快让那什么皇帝停手！哼，狗屁主神，自己上门挑事，却抵不过我龙国祖神一招，我们为何怕他？再说，皇帝乃人族共主，老祖宗在上，
你竟肯直呼那什么皇爷？苏家如此大不敬，该当何罪？骂得好！本帝现在认为，这种伪神确实也没有留下遗言的必要。不，天照大神，您不能死呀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怎么会这样？至高无上的天照大神怎么可能会死？怎么会这样？我东瀛国完了！斩杀天照大神真身，威望加1万，当前威望30400。东瀛国运减70%，龙国国运加40%。东瀛失去高天元主神庇护，国运断绝。东瀛主神被斩，根据神明擂台规则，东瀛国投降，归还所有侵占龙国土地。东瀛国也有今天，太好了，真是扬眉吐气。我龙国也有翻身的一天。不！苏家通敌叛国，罪证确凿。开吻身为外邦人，享受龙国优待却不知感恩，暗中做东瀛内应，全部拿下！放开我！不要碰我！林晨，你以为这就赢了？你等着，冯路的维希家族，我哥哥海因里希很快就会亲自来，到时候你们全部都要跪下来求我，哥哥，快来救我！龙国这群土包子疯了，他们杀了天照，快带圣庭的天使军团来呀！管你什么狗屁家族，去和阎王爷说吧！混账！竟敢伤我弟弟！这个废物只知道给我家族蒙羞。你叫林晨是吧？100年来第一个唤醒龙国主神神灵的人，还斩杀了东瀛天照，算你有点本事。可惜你今天遇到了我。天哪，是冯路德维希家族独有的神力加持！之躯化身12亿天使，还能借来圣庭天使之力。听说海因里希觉醒的是赤天使塞拉夫6亿全天使1天使3重加持，一个当10个主神投影都不是问题。12主神就是被他一人打服的，他怎么过来了？塞拉夫之焰，6亿全天使萨基尔，1天使卡希尔，镇压他们！青藤起义，万物生长，勾魂锁链，灵光炼神。能打，我们能打！塞拉夫之力，圣光化身降临，真以为能和我对抗？管他本体在哪，一个一个全杀了试试！这根本杀不完啊！糟了！如果他再祭出更多底牌，我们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。完了完了，这几个神根本打不过圣庭。可是神石都碎了，林晨也没办法召唤更多的帮手了吧？怎么样，绝望了吗？这就是圣庭的绝对力量。绝望？碎了又怎样？修好了不就是了？勾芒大神，神石拜托您了。碎，在我春神面前，万物皆可复苏。春神光芒修复神石，神石品质提升为青木神石。什么？神石自己长回来了？继续召唤！太好了，神石修好了，他又能召唤了，我们有救了！龙国还有这么多神，我们不会输。圣庭的底牌多得吓人，我们真的打得过吗？判官笔废袍，这难道是崔判官吗？开导，你错了，这是赐福镇宅圣君捉鬼天师钟馗。钟馗，
老夫从未听过这名字。您身为龙国神学泰斗，竟然认不出来？是啊，若非你，龙国神话真要永坠黑暗了。等到赶跑这些蛮夷，我便整理一份资料给您做研究，之后要让所有龙国人都记住这些神灵真名，应该唯有捉鬼天师才能锁定本体。在下凌晨参见赐福镇宅圣君，幽冥斩邪判官钟馗。召唤成功，威望加1300，当前威望35200，解锁神技天平司司法，隐藏任务进度4/11。好小子，好久没有人识得我老钟名讳了，今日终于可以活动活动筋骨了。钟馗天师，敌人分身的手段十分难缠，望天师相助，寻出敌人本体。说，都给本将！哼，一个捉鬼小吏也敢在我圣体面前放肆！天道有眼，圣光再生又何妨？不可能，我的圣光化身怎么会被锁定？不！区伪光，也敢拦老钟的判官笔？找到了，小弟弟，别得了呀！招魂夺魄！长夜岛，到底要看戏看到什么时候？海伊里希，你不是很屌吗？我还以为你一人就能平推了龙国呢。我与洛基大人看了半天，以为圣庭就这。长夜岛收复了12主神会议后，连阿斯加德也投靠圣庭了。投靠？怎么可能？合作而言，各取所需罢了。洛基大人，该你出手了。本来我是想看戏的，可你们把海因里希打得这么惨，作为盟友再不出手就不合适。警告：龙国国运遭到冻结。不好了，全国遭遇前所未有的寒潮，北方城市3分钟内结冰10米，农作物全部冻死，电力系统瘫痪。这寒烈，连神灵都被冻得动不了。世界树主织在我手里，这点小寒潮只是开胃菜。圣庭。还有阿斯加德，你们一而再地踏我龙国领土，可曾想过后果？后果？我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龙国神使，交出神使，跪下臣服，我可单独留你。完了完了，这下真完了！那可是奥丁的势力啊，他们的神话体系是完整的。我们怎么打得过啊？全国气温都掉50度了，再拖几分钟，龙国就得全境冰封。哼，想让我跪，接得住我下一位神灵再说吧。这是什么神灵啊？一个钓鱼老头，一个小孩，一头猪，这能行啊？这寒潮都冻死人了，你给我们整出个钓鱼老头，这能钓鱼还是能钓命啊？这次老夫又是一个也不认得，这猪头也是天神，这可是天蓬元帅猪八戒，曾掌8万天河水军。龙国就这点底蕴，我还以为有什么杀手锏呢。真无聊。在下凌晨参见封神榜主天庭宰辅姜子牙。后辈，
不必多礼。召唤成功，威望加1300，当前威望36500，解锁神技封神台，隐藏任务进度5/11。如今我龙国国运遭北欧外神冻结，寒潮肆虐，生灵涂炭，晚辈冒昧请姜太公救我苍生。后辈心怀社稷，老夫岂能袖手？区北欧，不过尔尔。老头钓鱼就能破寒潮？完了，这回真要全国陪葬了。这老头看着还没我强壮，真的有用吗？龙国连名字都这么土，就这吗？好一根硬骨头！老夫钓过真龙，钓过妖仙，也从未钓过如此难缠的树枝。这钓竿有点意思。太公不要放水了，赶快祭出封神榜吧！再拖下去，寒潮必伤及民众。没想到你还知道封神榜。前辈，封神已易，苏妲己祸乱朝歌，您下昆仑，收四圣，收雷震子，收黄飞虎，收哪吒，收土行孙，破10绝阵，破万仙阵，破赤精子阵，最终助武王伐纣，封365位正人归位。此等传奇，后人不敢忘。连10绝阵、万仙阵这些旧事，如今还有人记得清清楚楚。后辈，你心怀苍生，老夫甚慰。封神榜加持下，定能轻松取胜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不错，封神榜归位，还有何物调不上来？不可能！哈哈哈哈哈！连世界树主干都被连根拔起，江天师看着不起眼，竟是这等大能！过奖，老夫不过一介吊叟罢了。焚毁世界树主之，彻底破坏北欧寒潮，威望加3500，当前威望4万。获得奖励，下次神选可召唤全部3名神灵。龙国国运加25%，全国气温回暖，冰雪消融，农作物死而复生，且加速生长。北欧阿斯拉加德信仰值减50%，世界树主干断裂，100年无法再生。这什么东西？怎么可能？不好，这老家伙竟然还有这种东西！我世界树枝干竟然被毁了！我真的站起来了！姜太公牛逼！赵部长，你打算如何处置今日来犯的这些外敌？处置当然是杀了他！小心炸！这个世界只知道你是冰霜巨人，却不知你真正的身份是欺诈之人。早就料到不可能这么轻松解决，你一定有后手。没办法，总得有点手段。不好，他想逃，不能让他逃走。老夫的奇阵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洛基，再问你一次，真正的赵部长藏在哪里了？你真以为只用这一手？这有什么花招？老实点！别，开玩笑的，哪有什么后手啊？你们的部长也好好的呢。洛基，你这家伙！我只想问你一句：各国神灵被唤醒后，向来高高在上，凡人不过是蝼蚁。可你们龙国神灵为何甘愿以你这小小神选使为中心？因为我们龙国神灵从来都是为苍生而生，女娲补天，
神农尝百草，大禹治水。前有上古大神，哪一个不是把百姓放在第一位？后有八仙自凡间渡劫成仙，成仙后也都是普济众生。抛弃信众，只靠神格令人恐惧的，不配为神，不过是伪神罢了。好吧，这一局我洛基心服口服，甘愿认输。洛基大人，你干嘛？洛基，你要认输，但只是认输可不够，犯我龙国者一定要遭受惩戒才行。还有你们这些人，一个也别想跑！林晨哥哥，我错了，我当时鬼迷心窍，我一直喜欢的都是你，求求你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苏婉儿，当初你口口声声叫我废物，现在又跪地求饶，啊！今日我代表龙国战争部宣布，这些恶徒及其背后神明当场处决。从今往后，龙国神选由战争部完全接管，任何外来势力若再敢杀无赦！处决！处决！一个也别放过！龙国终于硬气了，再也不用看人脸色了。这些叛徒和外国神选使就由我带走，至于洛基，交给神选使处置。欺诈之神，今日别让你神形俱灭！奥丁大人，救我！父亲！天啊，阿斯加德主神奥丁啊！洛基可是他亲儿子，这下麻烦了。阿斯加德的主神可不是东瀛那些杂毛神可以比的，小子，你要慎重啊！且慢，不要动手！龙国神选使，给我奥丁一个面子，放过洛基与长夜岛的神选使，如何？面子？此次寒潮冻伤我龙国千万百姓，你一句话就想翻篇？世界树主制已被你龙国焚毁，百年再世无望，我等也付出了不小的代价。哼，那是你们擅自来犯带来的后果，哪有先动手打我龙国，还要我龙国赔偿的道理？你说的对，错在我阿斯加德。今日以阿斯加德神王之名，此事神格为祭，抵消此次之罪。什么？奥丁要自陨？奥丁大人，父亲，不！孩子，你就是阿斯加德的火种，别再犯傻了。北欧神王奥丁以身赎罪，龙国威望加8000，当前威望48000，龙国信仰值排名当前为全球第4。龙国，希望你们言而有信。父亲，奥丁大人，就这么没了？我该怎么办？洛基，带着你的神选使离开龙国。记住，不要再踏入龙国土地，我不会给你第二次机会的。废物老头！什么狗屁神王，不战自裁！龙国，你们敢动我一根头发，圣天绝不会善罢甘休！我们可不是阿斯加德那群怂货，等着瞧吧！林晨，你是龙国的希望，若不是你，连我这条命都要交代在洛基手里。赵部长言重了。不过，还有一件事要辛苦你走一趟，有人想见你。进去吧，他在里面等你。龙首，晚辈林晨拜见龙首。哈哈哈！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英雄出少年啊！林晨，想不到你能在1日之内让龙国从无神弱国直接站上世界之巅。人族共主皇帝、封神榜主姜子牙，随便拉出一个都是能让全球神话界抖三抖的存在，一口气赢下东瀛、北欧。现在全国上下都在传林晨救国。龙首过奖，身为龙国子民，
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可是有一件事我百思不得其解，李玄德那老家伙号称神学泰斗，认识的神都没你多。回龙手，是女娲娘娘与昊天上帝在梦中托梦，将上古神灵真名一一告知，并嘱咐我，龙国神灵绝不能被世人遗忘。他们希望我重振龙国神话威仪，让苍生重拾信仰。女娲，昊天上帝，看来龙国真正的底蕴远超我们想象啊！这是小问题，我会整理一份详细的神灵真名与事迹资料，交给李玄德泰斗继续研究。以后龙国上下，你就是头号功臣，需要什么尽管提，人、钱、资源、权限，一句话的事，绝不负你这位国家英雄。多谢龙少，我确实有一件事相求，需要一个绝对清静的地方，给我3天时间。我要编写一本《封神演义》，让全国百姓都能看到，能记住，以此增强神灵信仰。好，龙渊秘境最深处那间境室，从今日起就是你的专属。3天，全国等待你的好消息。天哪！这些都是老夫梦寐以求的。泰斗莫急，眼下还是先将这本《封神演义》发行下去，让民众一起看，你再慢慢钻研。林晨，天竺神使来访，龙首请你以神选使身份一同参加会谈。天竺终于忍不住了。龙首，林神仙，贵国近日动静不小啊，不打招呼就把东瀛主神灭了，这有点不给邻居面子吧？东方本是一家，这是不是有点破坏团结了？这问阿三是什么意思？他们想要干什么？哼！团结？东瀛在我龙国作威作福之时，怎么不见天竺出来主持公道啊？以老夫之见，这都是空话罢了。天竺怎会管东瀛死活？罢了，已经发生的，我天竺宽宏大量，就不再追究了。可如今东瀛割让的领土，国运赔偿，北欧长叶岛也赔付了资源，圣庭也支付了赎金，这些都由龙国一家独吞，不合适吧？哼，打的时候你们躲得比谁都远，打完了就来抢战果啊！这是给我龙国的赔偿，是我龙国有损失在先。敢问天竺损失过什么？又凭什么分得一份赔偿呢？东方之事，自当由东方共治。我天竺身为东方诸国之首，自然要替诸国保管这些战利品，此事合情合理呀。东方之首，我看这天竺的脸比咖喱还厚。这虽然怼得很爽，可到底还是年轻人啊！是啊，怎么能在这种场合说这种话？这下就不好收场了。找死！哼，找死的是你们！哼，龙首，你们这个小子很狂啊！我现在很生气。这样吧，你们每年再奉上龙国国运2成作为庇护费，此事就过去了。否则，庇护？天竺三神很强，可你们凭什么收龙国的庇护费？哼，就凭我天竺三神完整传承。诸神真神可随时降临，就凭龙国100年无神，若无我天竺坐镇东方，早就被圣庭吞的骨头都不剩。各位天竺使者，不要忘记龙国如今有神了，凭什么还要交庇护费？何况有神之国就该欺压无神之国吗？这等狭隘的心胸，根本不配称为大国。就算如此，你放走洛基，完全是放虎归山，此事又该当何罪？而且听你这口气，你是想开战不成？奥丁神王以命换和平，天主也有脸指手画脚？我龙国向来以和为贵，不惹事，也不怕事。不是龙国要以天竺为名，是天竺在逼我们龙国出手。诸位都是邻居，有话好好说。
3位使者大老远而来，总不能是为了吵架而来的吧？事已至此，还有什么好说的必要？那就按照国际惯例进行神明擂台战吧，赌上各自的国运和领土。3天之后，边境见。哎，邻里邻居的，真没必要为这点事大动干戈吧？我看你是怂了吧？我龙国必不可能会怂。我来翻译一下龙首的意思，他只是怕你天竺输得太惨呀。好，记住你现在说的话，希望3天后你还能这么嚣张。龙首，这小鬼太冲动了，这可是国运之战，出了问题他担当得起吗？年轻人就是没分寸。林晨，这种场合也敢惹祸，你想过后果吗？我想，我没分寸，你们的分寸难道就是磕头认错吗？人都骑到我们头上了，你们还这么怂？龙首，您可得管管啊！这凌晨必须严惩。严惩？严惩个屁！凌晨干得漂亮，干得太他妈漂亮了！啊，龙首，您这……好了，都别说了。凌晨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，既然答应下来了，就都去准备应战吧。多谢龙首支持。在下还有一言，龙国神灵定会护我国运，庇我子民的。诸位无需担心任何事，相信我就行了。接下来就看你的了，记住，只许胜，不准败。凌晨领命。神话复苏100年，国与国之间的战争早已被神明战争取代，而赌上国运的擂台战是各国约定俗成的文明的新型战争方式。一旦开启神明擂台，输者必须按比例割让领土，转让国运，赔付资源，否则将为全世界所不容，被所有国家联手围剿，甚至会天降惩罚。所以哪怕东瀛贼寇足够无耻，不宣而战，也不敢不按照惯例进行赔付。那12主神议会也是因为打输了擂台战才向圣平臣服的，不然内凯文也不可能驱使太阳神阿波罗替他战斗。所以我们确实需要慎之又慎地面对这一战。擂台规则很简单，3局2胜，每局可派1名神选使加至多3尊神灵上场。还剩下2天时间，部长，还得麻烦您协助李君德抬头，让更多人看到《封神演义》才行。至于我，则全力准备擂台战，此战必扬我龙国国威。推斗，请问《封神演义》发行的如何了？一发布就引起轩然大波，连外国人都抢着看。此前从未有过如此精彩的神话故事。现在封神当之无愧的是全球热销第一。那就好，神灵的力量来自于民众的信仰，若信仰不足，神灵也会虚弱。我写《封神演义》就是要让天下人都记住我龙国神灵的真名与传奇，增强信仰之力。原来之前的神灵都还是虚弱状态，这么说，我们每读一遍《封神演义》，都是在帮那姜太公强化神力。姜太公，这样可有效果？我已感受到信仰之力大大提升，现在神力恢复成应有的水平了。小子有心了，其他神灵也要我代他们谢谢你，他们还要我告诉你，你有需要的话，随时可以找我们，我们就在神域空间内等待你的召唤。晚辈刚好有一事相求，如今龙国与天竺的关系形同宣战，晚辈斗胆恳请太公出山，做我龙国军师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
老夫正求之不得呢。姜太公道军师，这仗还不稳了。封神帮主亲自出战，这是要写《封神演义》续集啊！天竺人来了。《封神演义》不过是你们龙国自己编出来骗人的小故事罢了，哪儿比得上我天竺摩诃婆罗多、多摩衍那那等煌煌史诗？一本野史也敢拿出来现眼？我天竺三神传承万年，其神迹岂是一本书就写得下的？你们那点恶心人的东西，还好意思叫史诗？在我看来，连我们《封神演义》里纣王的狗都不如。哼，废话少说，擂台之上见真章。皮罗老弟，为兄还是劝你再仔细考虑考虑，擂台赌国运可不是小事。你身为天竺王，不能轻易拿这件事赌气呀！龙首老兄，这就怂了。我天竺三神传承完整，东方第一神国之名岂是浪得虚名？现在后悔也晚了，竟敢顶撞我天竺，今日就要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天威。罢了罢了，那就擂台上见吧。林神选，你就这么几尊神明，就敢挑战我天竺的万千神明，是不是欺负几个杂毛神，就让你认不清自己了？谁说就这么几尊的？睁大你的狗眼看法了！这是什么？这气息，难道就是那资料里写的那位手持开天斧、劈混沌、开天地的盘古大神？我以龙国神选使之名，请3位上古大尊降临，开天辟地，盘古大神，气运难侵，战神齐天，摄九日，攻碎金乌，后羿大神。一次性召唤并唤醒3位上古祖神级神灵，威望加3300，当前威望51300，威望值满5000，奖励一次指定召唤机会，解锁神迹战神殿，隐藏任务进度6/11，解锁神迹天穹日月潭，隐藏任务进度7/11。竟然一口气召唤3个，全球还从未有过先例。甚至3位都是祖神级，我龙国还有这种底蕴？这样看来，擂台之战有的打呀！不过是3个不知名的小神罢了，加上之前那些，亦不过区9个而已。龙国100年无神，突然冒出来9个，难免有些狂妄。今日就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神。第一局我一人便足够，师婆大人会让他们尝到神罚的滋味。凌晨才90岁，龙国真是得意忘形。什么狗屁解释！我天竺可是有货真价实的创世史，凌晨拿什么和我们比？师婆，那是3象神之一的毁灭之神啊！凌晨，你能行吗？龙国的存亡全都交给你了。第一局，天竺神选使嘉离对阵龙国神选使凌晨，开始。毁灭与新生之主，10轮之掌舵者，伟大的师婆大人，今日请您惩罚这些无知凡人与伪神，让他们见识毁灭的真谛。10轮准！我等的神力再被抽离，全国的吸引之力都消失了。我怎么突然想不起《封神演义》了？这些神灵的名字叫什么来着？我怎么忘了？这书上的内容我怎么完全看不懂？这是怎么回事？
龙国小儿，你可知世界神灵林立，为何只有你龙国百年无神？因为100年前有人设下了封印，封锁了你全国的认知。我天主主神湿婆大人的毁灭之舞可以运转10轮，将你龙国封锁在100年封印最强的时间点。即使是你刚刚唤出的神灵，他们也根本记不得名字。此局看你如何破解。无信仰之神不过是蝼蚁，受死吧！没想到对方有这种手段，林晨小子，这种情况下我等无法出战呐！我就说嘛，人家随便一招我们都没法接。得了，这还打个屁呀！林晨，你打算怎么办？谁说不能打了？没看到我们还有一位大尊？让我上吧！什么奇形怪状的垃圾神，也配称为毁灭？他一点事都没有。这尊倒是牛逼！可恶，完全记不起他的名字。该死的天主，手段太卑劣了！一个无头妖怪也配评论湿婆大人？等等，你为何不受10轮影响？龙国是不是作弊了？借了其他势力的神？作弊？我龙国可不像你们一样卑劣。刑天大尊依靠战意而存在，岂会受制于你们这点手段？战神之主，一灭！只要一息战意尚存，便绝不会倒下。无知狂徒，受死！刑天大尊，就交给你了，去砍了那湿婆。这点手段，奈何不了本尊。杀！有战不休！什么狗屁无头战神，果然是一点脑子都没有。踏入10轮之阵，纵是主神也得活活耗死。他竟然自己闯进去了！他在干什么？怎么直接冲进去了？林晨，你在搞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不让他躲着点？我看你根本就不想赢吧。虽然想不到龙国能有神格这么高的家伙，但这是他自己找死，加快时间流速。我看你能撑到几时？湿婆大人无敌！狗屁战神根本不是湿婆大人的对手，龙国今日灭定了。这尊大神还能出来吗？感觉这下完了，那可是湿婆啊！我过瘾，不过瘾，还有吗？再来呀！不，这不可能！10轮加速运转下，阵内时间何止过了千年万年，你怎么可能挺得住？你怎么可能杀出阵来？再来万年又如何？就没有刑天杀不穿的阵。湿婆，受死！不！第一，龙国胜。湿婆大人，哈哈，老弟，第一局你们败了。可恶，别得意太早，我们只是不想让你们输得太难看罢了。第一局已分胜负，我们不愿伤你性命，现在解除阵法吧。不可能！我湿婆怎会败？我不会放过你们！10轮用转！湿婆大人！湿婆大人用命换来了让10轮永久运转，这下龙国死定了！我看你们怎么翻身！妈的，天竺输不起是吧？有没有武德？这下该怎么办啊？完蛋了，完蛋了！龙首怎么不笑了？完了完了，这下全完了！我就知道凌晨刚才只是昙花一现。我早就说过凌晨那小子不靠谱了。都给我闭嘴！接着往下看，我相信凌晨一定有破解之法。糟了，绝不能让这10轮一直持续下去。也知道
临场召唤了。他疯了吧？他这是在找死！临场召唤，凌晨，你有赌命吗？凌晨，你认真的吗？临场召唤，无异于自杀。小子，神话复苏100年，临场召唤的先例也不过数例而已，而且无一例外的全部失败，导致神力反噬爆体而亡。你要想好啊！疯了，真是疯了！这凌晨就是个疯子。龙首，此战必败。那凌晨根本就是国家罪人，其罪当诛。凌晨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你可不要上头失去性命啊！对我来说，不存在失败的可能性。我只是在想，哪位神灵可以破局？上次系统奖励了一次指定召唤的机会，我要冷静下来仔细想一想。在下凌晨，指定召唤，天造字圣人，苍劫降临。指定召唤成功，指定召唤无法积累威望值。解锁神技文道碑，隐藏任务进度9/11。哼，徒劳无功罢了。师婆大人以自身陨落为代价的10轮，我就不信这个世界上还有人能够破除。凡人为何患无？造字圣人，天主以10轮封禁我龙国时光，神灵真名被天下遗忘，信仰断绝，神力将尽，请圣人重塑神灵真名，救龙国。哈哈，好说好说，简单的很。字为天国，名为地魂，真名一出，封印自破。一个老头，就这还造字圣人？龙国没人了是吧？装神弄鬼，结果神选只能召唤出一个，笑死人了。这毛笔看起来还不如那个判官的笔厉害呢。龙国哪有什么造字圣人？凌晨真了不起，既然临阵召唤成功了。我又想起来了，黑白无常、勾芒、皇帝。妈妈，我想起来了，他叫钟馗。哈哈哈哈！文道同开，气归位，我等归来。凡人如今能恢复的，仅你曾唤醒的神明真灵，还有另一道封印，阻拦我重塑所有神灵名讳。无妨，现在这样已经足够赢下擂台战了。两位，闹剧结束，我们进行下一场。下一个谁来，还是要一起上。什么？难道说师婆大人白死了？这不可能，这绝对是作弊！作弊！10轮就不作弊了？白白搭上一尊主神，真是蠢到家了！哈哈哈，老弟，你们师婆可是自尽的，可别耍赖，怪到我们龙国头上啊！可恶！你们给我等着！凌晨，你要吓死我了！以后不准再这么冒险。是啊，凌晨，你刚才真是吓死我们了！哼，别不行，太早了。下一局，你们一个也别想活。第2局，天竺神选使殷陀对阵龙国神选使凌晨，开始。维持宇宙轮回之主，金翅大鹏之王，伟大的毗湿奴大人，今日请您降临，让龙国见识真正的神明军团。看到了吗？毗湿奴大人一念化28部众，你那几个就算一起上也不是对手，拿什么跟我斗？不要脸！说好3尊封顶，他们天竺直接开28个。妈的，这可怎么打呀？规则只说至多3尊，可没说不能有神通分化吧？这是毗湿奴大人的神通，不算违规。看死那帮垃圾神灵，根本不会用神通吧？你看那个神选使，
完全吓呆住了。龙国小儿，我劝你还是乖乖的跪下认输吧。28个，很好。你们天竺今天让我见识了什么叫下贱。既然你们喜欢玩人多，那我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神明军团。狗屁军团，跪下！现在跪下叫我爷爷，我还能留你们一条狗命。这根本没法打。龙首，您看凌晨都吓傻了，开始说胡话了。是啊，龙首，不然这一局咱们还是认输吧，看不到一点胜算啊。认输绝不可能，这一局我赢定了。认输绝不可能，这一局我赢定了，并且我一人一尊神就够了。装，继续装，一尊。拿什么跟毗湿奴大人的28步冲锋？除了那个叫刑天的看起来有点本事，可惜他也不能重复登场啊！这凌晨被吓傻了，精神不正常了。不行，快叫他回来，这样下去，龙国的脸都要被他丢尽了。凌晨，你认真的吗？这可不是开玩笑。当然不是开玩笑，这一局有请我龙国军师姜太公。区区28个残废，也敢在我封神榜面前妄死！对呀，我怎么把封神榜忘了？姜太公牛逼！干碎他们，让天竺知道什么叫神秘军团！我操，这怎么可能？365个，龙国作弊，绝对作弊！又来了，每次装逼失败就喊作弊，能换个新词儿吗？我都听腻了。你们自己先看28个的时候，怎么不说违规？刚才不是你们让我们来的吗？真来了你们又不乐意。毗湿奴，你们28步骤很强吗？臭鱼烂虾罢了。封神榜开，众正神听令，杀！天啊，太凶残了，我都不好意思看了。哎，碾压局真无聊。现在谁才是东方老大？真没想到赢得这么轻松。别再杀了！天哪，我天竺这么多神灵被斩！住手！擂台规则禁止直面攻击，你们犯规了，这一局你们输了。好，可你们只伤了一尊神灵，我们伤的都是他分化出来的步骤，又没动你毗湿奴的性命，怎么算违规？对呀，除非你们承认这28个都是独立参战的神灵，那可就更违规了。这就叫以彼之道还施彼身。老弟，事已至此，认了吧，接受结果。第2局，龙国阵，天竺方履行赌约。好，领土、资源、国运，我们给。我天竺现在割让60%领土，赔付资源10亿吨，人口迁移10亿，国运并入龙国国运，并宣誓今后永远臣服于龙国。不，你们天竺的人口我们不要，又脏又臭，这哪是战果，简直就是惩罚，还是留给你们自己吧，其他的我们就笑纳了。你说得好啊！林先生牛逼啊！天竺王气吐血了！哈哈哈！诸位，我龙国大胜天竺，割其6成领土，并入国运，资源无数。从今往后，东方唯我龙国马首是瞻。凌晨，若不是你，哪有今日之盛况？老夫活了一辈子，今日才算真正扬眉吐气。凌晨，老夫错了，不该对你那么没有信心的。凌晨小子，好样的，
你真是让我们刮目相看。过去对你有所失礼，是我们不好，你大人有大量，不要见怪。今日起，您成为龙国终身名誉元帅，神选总执掌，凡有需求，举国之力去满足他。收服天竺后，他们交代了一件事：龙国百年无神，乃是人为，是圣庭下的手。圣庭？那帮西方佬！哼！目前圣庭已吞并希腊奥林匹斯、埃及九柱神、中美羽蛇神，还有12种人议会，几乎把西方神话系一网打尽。凌晨，你怎么看？圣庭想当世界神话之主，封印一事想来也是忌惮我龙国底蕴。目前最重要的就是搞清楚他们的手段。可他们唯独忘了，龙国从不服软，因此我提议向圣庭申请神明擂台战。林晨，这件事老夫劝你暂缓。对方能封一国任之100年，手段通天，贸然开战，恐中其计。姜太公，不，军师说的对，确实不该贸然开战。但是我们又该怎么办？难道只能被动等待吗？不，我们手里还有一张牌。这小子嘴硬的可以，我拿判官笔在他魂魄上写了3遍坦白从宽，他竟然还能挺住不说。海文·里希，你弟弟凯文死在我手里，我可以给你报仇的机会，但你需要先回答我，圣庭是如何对我龙国进行封印的？报仇？那个废物弟弟是死是活关我什么事？不过我倒是可以告诉你，继续唤醒龙国神灵，带来的只有灾难。等着吧，有你后悔的。什么意思？意思是你在挖自己的棺材板，自寻死路。麻烦天师继续审吧，我看他能坚持到什么时候。得嘞，老钟最擅长让硬骨头开口。若此子所言非虚，圣庭封印我们，惧怕的可能不是龙国，而是一些其他东西。哼，封我龙国，导致100年无神，管他什么原因，我龙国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是的，如今封印一破，神庭必腐，这是天意，也是我们龙国人的意。我就不信区区圣庭能够拦得住我。报告龙首，埃及神选使未经申报，带着他的神灵以及大量法老亲卫队逼近龙国边境。哦，还没去找他们，他们倒自己找上门。埃及神选使伊姆霍特普4世率9神助残部已越过边境线300里，公开宣言说，我龙国非法拘禁圣神选使海因里希，奉圣庭神谕前来讨伐。无耻！海因里希受封正当情货，凭什么越境要人？赵部长，神识能否从神选广场转移出来？能的话，我们现在就去边境会会他们。包在我身上，10分钟内倾慕神识连同祭坛空运到前线。好，凌晨，这次也交给你了。今天让全世界看看，谁敢在我龙国边境撒野。龙国小儿，我乃埃及神选使伊姆霍特普4世，速速交出海因里希殿下。今日我尼罗河9柱神永坠黑暗。9柱神齐出，正是圣庭最强战力之一，每一尊都是主神级别。是啊，我龙国才刚刚有神，他们怎么就没完没了的来骚扰啊？刚打完天竺，这下又来埃及，凌晨还能顶住吗？相信凌晨，他可是救国英雄啊，这次一定会平安无事的。不是，圣庭这么不讲武德，不申请擂台直接进攻的吗？圣庭有什么好怕的？他
就算直接进攻，当今世界上也没有势力能够制裁他了，所以才这么肆无忌惮。不过是一群残魂，也敢来放我龙国？哼，那就让你见识见识完整的阿努比斯大人的实力！我让你直接被吓死！以3000法老亲卫为题，请阿努比斯大人降下灵魂审判！什么？要献祭我们的命？火内部大人，不要啊！我们忠心耿耿，为何要我们死啊？夫人，你不死！这是埃及的灵魂献祭，直接攻击灵魂，肉身防御根本挡不住。我离得太近了，现在也感觉头很痛。不好，这诅咒直攻神魂，连老夫都有些吃力。哼，拿自己人的命换这点伎俩，伊姆霍特普，你们埃及的神就是一群吸人血的寄生虫。现在就让你们见识一下龙国的神灵。又召唤了，看看神选使凌晨的选择吧。我去，记者小姐姐也太拼了吧！要注意安全啊！哎，那是《封神演义》里出现过的杨戬啊，我认识他。封神里面也没说杨戬能应付这种局面啊，这能有什么用啊？又是临阵召唤，你叫谁来都是一样的，准备受死吧！虽然没有阎罗王级别的鬼神降临，但面对灵魂诅咒，孟婆也是最合适的人选之一。我选左边这位，在下凌晨参见幽冥之主忘川之母孟婆。召唤成功，威望加1300，当前威望53900，解锁神技奈何桥，隐藏任务进度10/10。一群小娃娃也敢玩灵魂，来喝碗汤，忘了前尘旧事吧。我还以为会出来什么大能呢，结果就是一个煮汤的老奶奶。龙国小儿，你们龙国的神已经用尽了是吧？召唤个煮饭的老太婆出来，是送死的吗？还幽冥之主、忘川之母，我看就是个送汤的厨娘。老太婆，你那锅汤能煮几个人？今天就拿你开刀！一群有眼无珠的蠢货，你们那点手段，在孟婆面前根本不够看啊！小娃娃们，没喝过孟婆汤，不知道什么叫真正的绝望呢。头不痛了，一碗汤就把埃及的灵魂审判破了。不可能，阿努比斯的死亡天平怎么可能被一碗汤破了？哈哈哈！阎王要你3更死，谁敢留你到5更？在孟婆面前，你们的狗屁神灵根本不够看。不，我的灵魂！击败9柱神之一阿努比斯，威望加7000，当前威望60900，威望值满6万，奖励下次神选可召唤全部3个神灵。阿努比斯彻底消失了，9柱神之一已经战败，龙国首战告捷。这老太婆到底是谁？此乃阴司孟婆，幽冥之身，专送人忘川。在孟婆面前玩弄灵魂把戏，就是自寻死路。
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来干啥？连自己名字都忘了。孟婆奶奶威武，凌晨元帅威武，孟婆奶奶威武，凌晨元帅威武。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孟婆汤，灵魂克星，名不虚传。老太太好久不见，威风不减啊！剩下的几个木乃伊就交给老钟收拾。南亚的盟友说好连上进攻，为何拿我们尼罗和九柱神做炮灰？圣廷让我们务必拿下龙国，本来我潜伏的好好的，你非得要我暴露，真是猪一样的队友。什么？玛雅的朋友？这次来的不止九柱神一方势力吗？羽蛇神，是玛雅文明的羽蛇神库库尔坎出现了。完了完了，九柱神就算残了，也是9个主神级别，再加上羽蛇神库库尔坎，那可是玛雅文明的唯一真神，传说连圣田赤天使军团都不敢硬汉的存在啊！灵神再牛逼，也不可能一次打2个神话体系吧？这根本不是一个量级的。孟婆再强，也只是阴司一尊，对面可是死亡与重生之神，重生还能无限复活，这怎么打？终于肯现身了，今天一个也别想跑！终于肯现身了，今天一个也别想跑！狗屁盟友！现在阿努比斯已经陨落，我们的神选使都被迷成傻子了，你们躲在后面看好戏，看得挺爽是吧？哼，那不是你们自己废物吗？怪得了谁？现在好了，只能正面突破了。如果拿不下龙国，圣庭怪罪下来，我可不管你们。你牛逼，让你家羽蛇神上啊！我看看你能不能翻天。这次我也看戏。妈的！等等，他们先内讧了。自己人先吵起来了，连真雪还没动手呢。喂，吵够了没有啊？来一个杀一个，来一对杀一双，别耽误时间了，快点开始吧！哼，一群废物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就凭这种货色，怎么可能是龙国的对手？无妨，无妨，只需要拖住一段时间，我们的计划就能完成。届时龙国将不可能是我们的对手。那我儿子海因里希怎么办？愚蠢的凡人，为了大业做出点牺牲怎么？哪来那么多废话？龙国神宣使是吧？我苏醒百年，还从未有人敢跟我这样说话，就连圣庭都要让我3分。今天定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废话真多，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大王。我龙国神灵不出，你们这些阿猫阿狗都把自己当个人物了是吧？乌特尔，接下来我要施展神通了，你先躲远一点，小心被毒到。我的妈呀！库库尔坎大人，你等下我！羽蛇之毒，灭世！小心，此毒非比寻常。小蛇崽子，玩毒？来尝尝老身的汤底。孟婆前辈且慢，如此绝佳的机会，我要让世界各国都看看我龙国的底蕴。你想？当然是继续召唤。哼，
死到临头了还想装逼？我们库库尔坎大人可不是那群需要活人祭祀的废柴九柱神可比的。羽蛇神乃死亡与重生之神，死亡是你们的，重生是我们的，受死吧！龙首，这可是玛雅唯一真神库库尔坎。如果说九柱神只是炮灰，那这就是真正的杀招啊！凌晨这小子怎么还在吊儿郎当的？完了！羽蛇神也来了，凌晨再强也不可能连战连胜吧？安静点吧，看凌晨如何应对。如果他也无法破局，我们也只能认命了。新神，又是一次3个全没见过的。我龙国的底蕴就是这样强大，只是他能认得这么多神灵吗？全部召唤！托塔李天王李靖，九天玄女，古仙菩萨，在下凌晨请求3位神明降世，振我龙国国威。一次性召唤并唤醒3神，威望加3300，当前威望64200。小小蛇妖也敢放肆！斩！业障，受死！怎么可能？羽蛇之毒连圣庭都得退避3舍，你随便叫出来3神，就这样轻松化解了？龙国的神灵从来不是靠献祭活人、偷鸡摸狗维持的，我们靠的是血脉里流淌的传承，是5000年从未断绝的文明，是每一个记得自己祖先名字的龙国人。东冥也好，天竺也罢，还有你们那狗屁圣庭和圣庭走狗们，我告诉你们，从今天起，轮到我凌晨审判你们了。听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龙国神选使的声音，这就是我们龙国的底气。说的太好了，龙国有了凌晨元帅，就有了最强的底气。从今天起，我们龙国彻底站起来了！2个残魂这就想跑啊！给我下来！不，救命啊！放开我！想跑？问过我们了吗？黑白无常，勾魂夺魄。全面埃及加玛雅联军，威望加42000，当前威望106200，威望突破10万，终极权限解锁。从此刻起，宿主可通过神识直接点名召唤任何一只神灵，无需进行神选过程。圣庭，你们的末日到了。凌晨牛逼，又赢了！这下看来，龙国实力完全不弱于圣庭，跟他们拼了！不对劲，太不对劲了！这些臭鱼烂虾根本对我们造成不了任何威胁，圣庭似乎是故意让他们送死，想要拖住我们。凌晨，你的担心非常有道理。老钟也觉得邪门。刚才那条羽蛇神逃得比谁都快，明显是提前准备了退路。老身也闻到一股阴谋的臭味呢，和之前那小天使一模一样。
林神轩，你再一次拯救了龙国，快和全国的观众打声招呼吧！快停止直播，紧急事态！林晨，不好了，幽冥司令，现场只留下了一地圣光残渣。神使没反应了！警告：终极封印，神断锁链已启动，神识与神域通道被彻底切断。林晨，龙国，游戏才刚刚开始。龙国蛮夷，杀我长子凯文，又害我次子海因里希，神魂俱灭。从今日起，圣庭对龙国正式宣战！哎，完了，神石废了，我们拿什么跟圣庭打？还是投降吧。阿弟赔款求和。和圣庭好好谈判商议。对，再打下去，全国都要完蛋。哼，我说过别惹圣庭，现在好了吧？闭嘴！龙国死民的脊梁是用来挺的，不是用来剜的。投降，除非我死，谁再敢提投降，一律按叛国罪处理。现在投降也没用，圣庭敢宣战，就没打算留活口。凌晨。我龙国已经唤醒诸族神灵，正面迎战也未必没有胜算，不是？如今神识被断，神灵虽在，却无法再有增援。若圣庭倾巢而出，确实胜负难料啊。不过，普贤菩萨，你可有办法查出神识与神域通道被切断的原因？贫僧这就前往无眉金顶，借普贤道场之力，占卜封印根源。那就拜托菩萨了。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，因果现，封印显。凌晨，封印名为神断锁链，以海银系里神魂为锚，连接圣庭预言石碑残片，唯有至强神力，方可一举撕裂。明白了，昆仑之上，一战浩劫。封印之强，超乎想象，恐怕需要诸位上古大神一同出手，才有机会破解。好，盘古、刑天、后羿、黄帝，晚辈恳请诸位大尊前往昆仑破除封锁。主神，此一战事关重要，凌晨在此恳请各位全力相助。刑天，你不会还在怪本帝当年砍了你脑袋吧？本尊又不是小心眼，大是大非面前，当年那点破事算什么？找叙旧了，昆仑等着我们开天呢。那就走吧。最强的主神都派走了，圣灵打过来，我们怎么守？林禅，你也不要命了？最起码龙首的安危也需要他们来守护啊！对呀，龙首，您老怎么不拦着他点儿？够了！未战先怯，才是真正亡国之道。此役我亲自前往前线督战，谁敢不去？现在就卸任滚蛋！诸神，此一战事关重要，凌晨在此，恳请各位全力相助。哈哈哈哈哈！老夫愿与圣庭周旋到底。谁敢来，老身请他喝汤。是。各位观众，我身后这位，竟然是龙首亲自莅临前线。龙首都亲自来了，我们还有什么好怕的？龙国无敌！龙首亲征，此战必胜！
我早就说过了，再有犯龙国者，龙国将绝不容息。你们明知如此还是来犯，是做好去死的准备了吗？东方人，你们不仅供奉异端伪神，还接连杀我圣庭尊贵的神宣师凯文、海因里希，如此悖逆天道，怎可能是主的对手？今日便是你们接受审判之时。异教想忏悔，用权势，圣光之下，无处遁形。圣庭彻底撕破脸了。什么叫异端？我们唤醒自家神灵，关你们圣庭屁事！看来你们是冥顽不灵了，那就去死吧！龙国小儿想和圣庭作对，先过了我奥林匹斯这关吧！宙斯、波塞冬、哈迪斯、希腊三大神王全部真神降临，这一次要对我龙国进行终极围杀！完了，这已经不是战争了，这是要灭国啊！林晨再牛逼，也不可能一次打三大神王吧？龙首，情况不妙，咱们还是在远处看吧。是啊，这里太危险了。住口！你们身居高位，难道就没有与龙国共存亡的决心吗？我以龙首之名，命令你们不准再说任何丧气话，违令者军法处置。是，遵命。凌晨，龙国的生死存亡就交给你了。四大主神一起出手，看来你们今天是吃定我们龙国了。龙国小儿，你们安分的做一个无神的奴隶不好吗？这可是你们自找的，接受灭国的命运吧！今日就让你们见识真正的众神之怒！来朝，吞没一切！冥界之内永不黑暗。主说要有光，也要有审判。龙国神灵完全被压制了，四大神话体系主神联手，这根本不是一个量级的战斗啊！完了，真的完了，连孟婆的锅都被打爆了。本台记者正在报道。凌晨，主神们在哪儿？怎么还不派主神对战？凌晨，战况很不妙啊！可能那边到底怎么样了？神识不仅还没有反应，应该还没有进展。事到如今也只能等了。经过两年，可以快点解决争议。就这点实力，也敢跟圣庭叫板？现在投降，我可以放过你们国中臣民，但你凌晨这个罪大恶极的神选使必须死！强，龙国字典里从古到今就没这两个字。打不过了呀，真的打不过了！凌晨，投降吧！牺牲你一个，能保住全国10几亿人啊！再嘴硬下去就是灭国呀！凌晨，我求你了，别让龙国陪葬！龙国小儿，你们不是还有什么祖神吗？怎么不敢放出来？难道还想继续力量反扑？告诉你们，没机会了！就算你们一起上，也挡不住我等四神联手。今日龙国必亡。
不伦那边还没结束吗？破了！凌晨，吾等归来。好了，水手，我们没机会了，接下来就是你们圣庭的末日。海外蛮夷也敢在我龙国土地放肆！可能本座乃冥界之主。冥界之主你也配？让你看看何为真正的冥界之主！斩杀希腊冥王哈迪斯，威望加15000，当前威望121200。在我龙国幽冥地府面前，区区哈迪斯不过是一只小鬼罢了。祖神来了，哈迪斯没了！我操！难道说真有转机吗？完了完了，这下不是更加激怒圣庭了吗？这个凌晨为什么一定要负隅顽抗啊？能不能想想整个龙国啊？不过是4个老古董罢了，难道你真以为凭这几个人就能翻盘？别做梦！今日龙国必亡。今天死的只会是你们！什么？封印竟然被你们破了？你不会以为只有你们才有神主吧？对付你们这群残缺的东方伪神，难道还需要我主亲自出手？对啊，差点忘记了对方真正的神主耶和华根本还没出现。完了完了，宙斯他们4个就打得我们抬不起头，要是再来一个耶和华，龙国真的要亡了呀！凌晨，别再嘴硬了，这样下去真会亡国的。加百列，不可大意。那是圣庭的神主，终于来了，我等的就是你。来了，圣庭真正的神主耶和华降临了。吾主降临，圣光永照。吾主，赐我新生。既然圣庭神主都出来了，我们龙火自然也不能拖大。接下来，就让你们见识一下龙国神灵的底蕴。他竟然还想神选，休想！我说要有光，世界才有了光。我说你龙国永堕黑暗，从今往后不再拥有享受光明的权利。还想神选？眼睛看不见，我看你怎么选！
看不见了，真的看不见了，龙国彻底失去了光明。完了，这回真的完了，连光都被剥夺了，我们怎么跟圣天打啊？看不见了吧？在无主面前，你连神隐都看不清，拿什么选？谁说看不见就不能神选了？三清听我号令，元始天尊、灵宝天尊、道德天尊降临。女娲娘娘、伏羲大帝、神农炎帝降临。西王母、东王公、镇元大仙降临。昊天上帝降临。能看见了！我操！三清、女娲、昊天上帝，这都是咱们的神！原来我们还有这么多大佬啊！凌晨牛逼，龙国牛逼！我又能看到光了！凌晨，你没有进行神选，直接召唤出了如此多的大神，龙国真的有机会能赢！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龙国神选使，你到底什么来头？竟然能不通过神选过程直接换神？这些神灵，连我耶和华都从未听过。你都没听过，那只能说明你不过是个井底之蛙。我龙国神灵，从盘古开天、女娲造人、三皇治世、五帝定伦，到昊天执掌天庭、三清演化道法，哪一个不是镇压万古、威震宇宙的存在？你耶和华不过是后起之秀，敢在我龙国祖神面前自称创世，笑话！凌晨牛逼，直接把耶和华按在地上摩擦！原来我们才是最古老、最牛逼的那个，我龙国才是真正的神话源头。这都是龙国的神灵，三清、女娲、昊天，我们竟然有这么多镇压宇宙的存在。好一张利嘴，可别忘了，我乃创世之神，一言既出，万物生灭。你以为区区几个古神就能撼动我的创世之威？那就试试，谁才是真正的创世？成功解锁神器凌霄宝殿，隐藏任务进度11/11，恭喜宿主完成隐藏任务，龙国神庭彻底重启。你竟然重铸了龙国神庭，这不可能！从今天起，龙国神庭重临天下。神庭现世，封印一出，我龙国的神话断层，直到今天彻底结束了。我想起来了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凌霄宝殿，昊天上帝，三清道祖，女娲娘娘，这都是我龙国的神啊！我全都认识了。原来我们才是最强的，原来我们才是诸天之首。我终于想起来了，原来我们才是真正的天庭正统。不可能！这些神灵怎么可能同时存在？耶和华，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看，什么才叫真正的
神话之主红军老祖到降临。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尔等外神，不过道中一粒尘埃。不，我乃创世之神，不可能！妈的，龙国，你竟然敢对我不敬！我要灭了你龙国！龙国神庭现世之日，混沌降临世界之时，愚蠢的龙国人，你们根本不知道为什么会被封印，更不会知道你觉醒神灵会招来什么恐怖的存在。一起去死吧！红军老祖，我龙国太牛逼了！原来我们才是最强的，原来我们才是诸天之首。龙国赢了，彻底赢了！雷神选龙国英雄。从今天起，犯我龙国者，虽远必诛。既然你们不知好歹，那就去死吧！那不可名状的存在呀！听从我的召唤，降临吧！脑子里全是声音。那是什么东西？好难受，我要疯了！这是哪儿传来的声音？好刺耳啊！快让他停下来！那里面是……警告！警告！检测到宇宙级混沌因子入侵，阿萨托斯，玛雅之混沌，苏醒！原来如此，100年前的封印不是圣经所为，而是为了镇压外神。原来真正的敌人一直都是你。他在吞噬现实，天空在消失，大地在融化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救命啊！脑子里全是声音，谁来救救我们？潘国大尊，试试开天斧。可恶，3清的法宝眼！凌晨，先收手吧，此物已超大道之外，非人力可不会的，我们一定还有办法再来！看到了吧？这就是你们亲手发出来的终局！阿萨托斯，玛雅之混沌，一切的终结！作为最终 BOSS， 其实这里才够格。
救命！谁来救救我们！阿萨托斯是吧？就让我看看你到底有多硬！威望突破极限，终极权限诸天净幻完全解放，宿主可一次性点名召唤所有已知神灵，无任何限制。我以龙国神使之名，以5000年文明为引，1万子民信仰为祭，所有神灵听我号令，不，给我出来！元始天尊，太上老君，通天教主，四海龙王，镇元大仙，齐天大圣，阿萨托斯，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，什么叫真正的众神之怒！盘古开天，一斧定生死。三清出手，阴阳定，万物灭，因果斩。女娲娘娘补天，五色石镇压混沌。红军道祖一指，大道所死。齐天大圣，一棒交乾坤。二郎显圣，天眼开，刀光灭敌。嗨！不可能！一切之终结，我宣布你们不该存在！阿萨托斯，该终结的是你，尝尝龙国神灵的怒火！龙国无敌，凌晨无敌！龙国从今日起真正站上了世界之巅。